大家好，我是文瑞，今天是2020年的5月15号。14号这一天呢，川普在接受福克斯电视台采访的时候，他说了这样一段话，就说美国呢很可能会切断和中国的联系。他还说，就是如果切断了这种联系以后呢，每年可以给美国节省5000亿美元的资金。然后这个事儿呢，现在也成了全球媒体关注的一个焦点了。当然，我讲到这儿呢，可能有很多朋友吧会很不以为然，他们会说：“哎呀，川普也不过就是说说而已，不用太当真。川普他不会去执行这个事儿，真的不会执行吗？”我觉得可能性很大。原因是什么呢？一会儿我再讲啊，我会从4个方面展开去讲。因为川普他本人是美国的总统，是这个世界上权力最大的人哈。他呢面对一个公众媒体讲这样的话呢，他会知道这个后果的。别的不讲，就对于美国的股市，对于美国的经济呢，就可能有很大的影响。所以呢，他讲这番话呢，我觉得他肯定是想了很久，甚至他和他的团队呢都会有一些协商沟通，可能会考虑如果真的脱钩以后会面临什么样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啊，不是说完全没有可能发生的。原因呢，我从4点跟大家说一说。首先就是经济层面的，刚才我也讲到了，川普他说，真正切断这种关系以后呢，美国每年可以节省5000亿美元的资金哈。他这个意思，我的理解可能就是指和中国的贸易逆差吧，对吧？中国和美国做生意嘛，做贸易，中国每年能得到几千亿美元的顺差。这个大家都知道了。那么，如果美国切断了和中国的联系以后，他把他的产业链迁到别的地方，或者是把他的订单交给一些其他的国家，重新达成一些这个贸易协议的话呢，可能就会减少或者是完全清零这些逆差。这样的话呢，美国就会得到一些利益。同时呢，美国或许可以把一些产业链迁回到美国本土，这样的话呢，美国很多民众呢也会得到一些实惠吧，这是我的理解哈。这是第一个层面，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川普他自己的政治理念。川普他在当选的时候，他的口号就是让美国再次伟大。这个口号呢，曾经里根也使用过。里根他是如何让美国再次伟大的呢？当然，他做了很多事儿哈，其中很核心的一环，就是他解体了苏共。那么这个我们类比一下，就很容易能够想象啊，对吧？川普让美国再次伟大，那他可能是不是就要解体中共呢？对吧？但是我这么说，可能有很多人不一定信服了。你看一个人吧，你可以看看他周围的人，对吧？你看看川普他的那些团队，执政团队，比如像蓬佩奥这样的人，对吧？包括他以前的这个智囊，像班农这样的人，他们都说过什么？特别是近期，他们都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？他们对中共的这个认知是非常清晰准确的。那么，川普他能长期和这样的人在一起，有一句话叫物以类聚嘛，人以群分。那么他的思想跟他们其实都是差不多的，只不过他作为美国总统，很多话他不能直说，仅此而已。所以他的政治理念呢，可能就会给中美的彻底这个脱钩啊，他打下一个基础。然后呢，第3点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川普呢，他毕竟是一个商人啊。然后他可能对他的选民有很多承诺，在他这个当政的初期呢，他和中国打交道的时候，他可能更多的是从经济层面、从贸易层面来入手吧。一方面，他是希望，对吧，美国的民众能够获得一些实惠，同时呢，他可能也是希望通过这个经济手段，然后让这个中共感受到压力，然后进行一些政治层面的变革吧。他想采用一种这个渐进的手段，但是我相信他经过这一段时间跟中共打交道，他可能也是越来越不耐烦了，他的耐心吧，可能也一点点被磨没了。特别是在今年发生了这么多事儿，他可能一点点就清晰的意识到了，你跟中共接触，你就是倒霉，就是会有很多不好的事儿吧。所以呢，这一点在他的耐心被磨没了以后，他可能也要选择跟中共彻底切断。这是第3点哈。但是第1点、第2点、第3点加在一起，我觉得也没有第4点重要。第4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大选临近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不论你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，你必须要考虑选民的想法。那选民现在就是美国人嘛，现在什么心情，对吧？大家都对这个中共特别愤怒嘛，所以呢，你这些政客你要符合选民的这种想法，你才能得到选票。所以呢，川普他现在能做的就是对中共更加的强硬。就这一点吧，我倒可以再给大家讲另外一件事儿，就是拜登团队呢，有一个高级顾问，
他叫苏利文，他最近在接受这个路透社采访的时候呢，他有一些表述吧，大致意思就是他说川普呢对于中国或者我们叫明确讲是中共吧，他的英文怎么说呢？就是tough talk, weak action， 翻译成汉语就是说的这个很强硬，但是做的呢很软弱，有这样一段表述。然后他还强调说，拜登以后如果当选的话呢，会对中国更加强硬。他不仅会自己强硬，还会带领很多美国的盟友一起给中共施压。也就是说，民主党这一派他们也已经意识到了整个美国国内的民心，他们也想抓住这个民心，然后呢获得更多的选票。当然了，我这么讲很多朋友可能也会不以为然，会说：“哎呀，民主党也不过就是说说而已吧。”当选以后不一定是什么情形，大家这么讲呢，可能也有一定的这个道理吧。但是民主党内部呢，也有很多人，对吧？他们对中共呢也确实是很强硬的。比如说最典型的代表就是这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，他做的很多事儿，大家可能也都看到，他是从始至终对中共强硬，甚至我感觉在某种程度上讲，比川普对这个中共都要强硬。当然了，真正如果民主党当选会是个什么情况，咱不好讲。但是起码在选举之前，民主党他肯定会表现出一个对中共非常强硬的这种姿态。那民主党的这种做法呢，它反过来也会给川普带来很大的压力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对吧？这个苏利文他不讲了吗？ Tough talk, weak action， 就是说的很强硬，做的很软弱。用中国老百姓的话讲，就是雷声大雨点小嘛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说法它其实很符合很多美国民众的心理，甚至包括一些支持川普的人，他们心里可能或多或少都会有这样的想法。他们觉得川普是很强硬，但是呢好像还没达到我们的预期。就包括看我视频的很多朋友吧，给我留言就觉得，哎，川普是做了点事儿，但是他做的不到位。大家可能就是有这样的预期。那这个话川普听到以后，他们的团队听到以后，他们肯定也是会有一些这个紧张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呢他们就会真正表现出来对中共更加强硬的这种状态。民主党这边是什么呢？他们现在他们也不是执政党，他们只是说嘛，对吧？真正执行的话呢，更多是要靠这个共和党这边来做。虽然他们也能在众议院里做些事儿啊，但是主要压力就在共和党这儿。对吧？你这儿呢，你不仅仅你要说，你还要真正去执行，就在这个几个月之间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川普吧，他说出来要和这个中国彻底切断联系，这个事儿嘛，可能跟就是民主党目前的态度，包括整个这个美国的民心很有关系吧。就是以上我讲了这4点啊，我觉得川普他这次讲这样的话呢，他肯定不是说说而已，真的可能会就是付诸于行动哈。总之吧，就是离美国这个大选呢时间也不久了，还有几个月的时间。这几个月的时间呢，就是美国这两党啊，他们就会不停的比谁对中共更强硬。在去年其实我也提到过这个观点，但是去年他们两个党比的话呢，可能是一种在量程度上的这种比较吧。说的简单一点，比如说你这边加税5%，那我这边就加10%，你那边加15%，我加20%，可能就在量的这个层级上的这种比较吧。但是今天他们要对中共强硬，他们那比可能就是质方面，比如说像川普提到了说要彻底切断跟中共的联系，那可能这面民主党可能要提到对中共进行经济制裁，甚至金融制裁，甚至说什么，比如以前有人提到撤销中共手里的美元外债，或者是对中共的官员在美国的资产进行一些处理等等吧，从量变到质变的这样的一个水平了，我觉得。那这个时间呢还有咱们再一点点来看，美国它这些变化呢，就是直接会对中共造成非常大的这种压力。这种压力呢，这种影响，它首先就是物质层面经济层面我们先不谈，它对这个中共内部对中共官员的这个心理上就会造成非常大的影响。因为这些人他们在美国都有很多的利益钱，包括他的妻儿老小可能都在美国，对吧？那么现在他们看到美国总统的这样的表态，两党的这样的一种坚决的态度，那他们这个心理上能承受到什么程度，对吧？肯定是非常恐慌的。那么这些官员他们肯定不敢对美国人如何了，对吧？他不能像央视那样，
他们这些官员自己利益都在美国，他不敢太过分。那但是他呢，可以在党内去针对习近平做些什么？他们会集在一起说，你看这都是你习近平弄的，对不对？反正总之吧，美国的态度强硬起来以后，在中共党内它会形成更深刻的这种矛盾。然后呢，中国当下的这个形势呢，不管有很多网评员怎么去说，确实是每况愈下。整个情势越来越不好，特别是经济层面的，很多老百姓的生活呢是越来越不容易。那么中国的情况呢，它现在就不可能就这么一直走下去了，没有可能维持现状了。要么可能有人说回到这个朝鲜模式，这个我觉得我以前也论证过，这个肯定行不通，很多年轻人他受不了，对不对？那人受不了的人占的比例是非常大的。那么走向这个自由民主，那么在党内，中共党内嘛，我看不到有这样的力量，目前为止。因为中共党内的这些官员，他们害怕自由民主啊，对吧？一旦舆论开放，他们以前做了那么多坏事儿，都会让别人知道，他们很担心呢。而且中共的这些官员吧，就是有能力的人，这些官员怎么说呢？有能力的、有志向的人太少了，他们可能也没有那样的想法。所以呢，就是对于中国社会的目前的现状啊，维持现状也不行，对吧？走左的路线好像也不行。走这个自由民主这个路线也不行，所以呢，其实我现在吧，说实在，我也有点迷惑，到底这个中国社会以后会怎么个走法哈？我也有点想不通，想不清楚。大家也可以给我留言，咱们共同探讨一下。但是这里面我不排除可能在中共党内有一些我不清楚的、我不了解的一些人士吧，一些政治力量，他们是有自己的这个政治想法。他们真的想做点事儿，对吧？可能他们会站出来。那这些人在哪儿？具体是谁？他们什么时间会站出来？这个我也都不清楚。总之吧，这个事情呢，咱们还得一点点观察。现在呢，离美国大选呢还有几个月的时间。有一点我们几乎是可以完全确定了，在这几个月之间呢，中共要承受非常非常大的压力。这个也是我想强调的。这个呢是中共它测试它的这个承压力的这个极限的一段时间，那么它到底能不能够挺过去？在整个中国经济不断恶化的情况下，中共它能支撑到什么程度？这些呢都是值得我们密切观察的一些关键点。总之吧，我总这么说吧，很多朋友可能也不爱听，反正咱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吧。2019到2020这个事情大事不断的，一件接着一件，然后呢，到底会发生什么？咱们拭目以待。好，今天咱们就聊到这儿咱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